吻我？那我吻你。我非常确定的告诉你，你喝大了。见着没有？哎，有人吗？来个活的。等我。来接一把。记得上次我也搂过你，这回我要抱着你的女儿，你说这叫乱伦吗？你有病！哟，接着，接着，连谢你都谢我。哎呦，我你快等着！哎，找我干嘛？我约你，你说你忙。我确实忙。你没看我穿这么整齐，准备出去赴个约呢？你和谁约会啊？我和你的后妈有约会。那我要验证一下，你说的是不是真的？你确定？好的，走。我们结婚吧。我如果没有罪的话，我就可以堂堂正正的和关小智结